此方法有些简略，请看我最新的文章，没什么大的毛病，偶尔会咳嗽一下，嘴有点痰，不值当去医院，也不敢随便吃药，就可以试试一些民间的偏方。下面搜集了一些小方法，都是学中药的同学给的建议，希望大家能够身体健康。1. 步骤斜杠方法：红糖姜汤材料：红糖、姜做法：提前把姜切片，用砂锅熬水，待水烧开放入红糖，红糖融化以后，放入姜片，熬至10分钟即可。适用于口感风寒。2. 鸡蛋羹材料：鸡蛋2个做法：将2个鸡蛋打到碗里，放入比鸡蛋的量稍多一点的水，大约是1:1，放入盐进行搅拌，然后倒入纱布进行过滤，最后放到开水的锅里蒸10分钟即可。整出来以后放入几滴香油，适用于伤风感冒导致的咳嗽。3. 豆浆材料：黄豆若干做法：提前将黄豆泡软，泡的时间大概为3个小时以上，然后放入豆浆机研磨，过滤掉豆浆渣，然后放入锅内煮沸，放入少许白糖，豆浆装入瓶子放凉，早晨空腹饮用即可。适用于肺病导致的咳嗽。4. 姜末鸡蛋材料：姜1块，鸡蛋4个做法：姜捣碎，放入鸡蛋搅拌均匀，不要放任何调料，放调料就不管用了。将锅烧热，然后滴入几滴香油，用香油炒鸡蛋，鸡蛋7分熟即可出锅。适用于滋阴清热。5. 冰糖雪梨材料：雪梨1个，冰糖若干，看你自己的口味。做法：雪梨削皮，用小刀将雪梨的内核去掉，使其成空心状，然后在空心的位置放入冰糖、少许的水，将做好的雪梨放入瓷碗里，然后放入锅里蒸1小时即可。适用于肺热导致的咳嗽，可以起到清热解毒的作用。6. 萝卜姜片汤材料：萝卜1个，姜1块，冰糖1两，萝卜和姜都要切片，烧水至水沸，放入冰糖，等到融化的时候，放入萝卜片5片，姜片5片，小火熬至半小时即可饮用。适用于咳嗽痰多。7. 含生姜片材料：姜片做法：把姜切片，然后放入嘴里，不要嚼不要咽，等到感觉没有味道的时候吐出来，可以有效解决痰多咳嗽。适用于痰多咳嗽。